得知5·1要加班，我上网发疯，细数老板办公室里的每一样物品，从真皮沙发到他用过的牙刷，我说下班把他们都给卖了，然后拿钱点18个男模，结果视频火了。热评：第一是老板本人，他你有病吧？怎么不干脆把我也给卖了？是有什么犹豫的心事吗？身为总裁秘书，此时我端着泡好的咖啡站在会议室门外，男人的嘲讽声连隔音门都挡不住，说话语速极快，吐字清晰。1个2个，我要你们干什么吃的？说实话，这策划是不是你们用脚写的？拿去菜市场，路过的大妈都要夸一句：好菜，真的好菜。还有这项目书，看了20页，我都不知道你想讲什么，重点你能表述清楚吗？按你这语言组织能力，我去奔丧都不知道谁死了。一群蛋白质白痴笨蛋神经质，做的一坨屎，甚至自信到屁股擦都不擦就拿到我面前。大自然进化的时候，你们是不是忘带脑子了？能不能走点心？我花钱请你们来，公司是来气我的还是办事的？会议室里大家纷纷埋头当乌龟，一声不敢吭。听到这，我识相的端着咖啡扭头就走。老板正在发火，我是活腻了才往枪口上撞。他可以少喝一杯咖啡，但我不能多挨一顿骂。借口去上厕所，等再回来时，会议室已经没人了。我知道危机暂时解除，于是重新泡了杯咖啡，往总裁办公室走。门半掩着，有人先我一步，是财务部走关系塞进来的秘书助理程思思。她穿着紧身包臀裙，脚踩10厘米红底高跟鞋，妆容精致，夹着嗓子娇滴滴道：沈总，您要的咖啡。说着弯腰准备将咖啡放到桌上。男人坐在办公桌前，身材修长挺拔，长相极为俊美，眉眼深邃，有一种浑然天成的优雅和金贵。然而此时那双眼睛带着过分的冷漠。你哪位？谁让你进来的？这是你的工作吗？出去！他脸上的笑意僵。沈总，我是新来的秘书助理程思思，南子姐在忙，他让我替他送过来的。身为本人，我怎么不知道？男人头也不抬，继续批文件。出去，别让我说第2遍。程思思深吸了口气，下一秒脚上像长了痔疮站不稳似的，端着咖啡就要往前扑。男人动也不动，声音冷沉：劝你泼之前想清楚，我这身西装20万，你能不能赔得起？他摇摇晃晃，最后硬是站稳了。男人看着他，视线上下打量一番，嗤笑道：打扮成这样，请问你上的什么班？你是多想让警察来抓我？我也不知道人事为什么招你进来，连造型上的作用都起不到，想取代季秘书的位置，可你既没有他好看，能力也不及他1/1000。我忍不住勾起嘴角，骂了我这么久，狗老板终于看见我的好了。然而我高兴得太早，他补充道：当然，我并没有在夸他，也没有在骂你，我只是在陈述一个事实，就像季秘书打扮得比我奶奶还土一样。程思思脸上的笑已经快挂不住了。还是说你看上的是老板娘的位置？他语气带着毫不掩饰的嘲弄。人不要去追求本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与其抱着一夜飞上枝头这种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不如多提升自己。我建议你先去查查有没有帕金森和羊癫疯。早该有预料的，沈烨的嘴毒也不是1天2天了。他带着咖啡哭哭啼啼的走了，经过门口时还不忘剜我一眼。下一秒，男人不冷不热的声音响起：季秘书，你还要在门口站多久？兼职当保安？我叹着气进门，这简直是无妄之灾。他慢条斯理地扶了扶金边眼镜，修长的指节轻扣桌面，看着架势，得又要挨骂了。季秘书，我给你开7位数的年薪，不是让你来看热闹的，希望你多学学电线杆，时刻清楚自己的定位，有点危险防范意识。我现在身价这么高，要是被人毒死了，你要进去吃牢饭的。看在工资的份上，我忍。多点眼力见，如果近视度数太高，公司可以出钱给你做手术。我不希望下次还有不3不4的人想要靠近我。我戴的是平光镜，他不是不知道，干脆直接骂我眼瞎好了。还有，季秘书，你平时都不照镜子的吗？穿这么土，严重影响公司形象，客户被你吓跑了，谁赔我损失？我呵呵干笑，笑得真丑，你还不如不笑。沈烨，我去你爹的，这嘴越来越欠了，要不是你给的实在太多，我早就不干了。这拿的叫工资，分明是窝囊费。从办公室出来，程思思抱着大箱子在收拾东西，她被开了，连带财务部的都被老板骂了一顿。她把高跟鞋踩得哒哒响，看着我，眼里满是怨毒。他看不上我，更看不上你，别以为我看不出你的心思，谁知道你是怎么坐上这个位子的，你连给他提鞋都不配。我微微一笑，一改在老板面前的窝囊，真是不好意思哦，我是北大硕士毕业呢，凭真才实，学进来的也对哪里比得上。程小姐3本毕业，靠关系进的，平时给我添麻烦就算了，今天害我挨骂不说，还想给我泼脏水，真当我是软柿子，谁都能捏分泌不掏，还想骂我，想得倒美。凭借身高优势，我俯身压进，靠男人实现阶层跨越，这很难评，毕竟我没经验，隔行如隔山。我祝你成功，离职愉快哦。程小姐，骂也骂不过，打也打不过，怎么办呢？
他只能干瞪眼憋着，一口玉气终于散了不少。进一步海阔天空，忍一时乳腺增生，诚不欺我。下午给老板的发财树松土浇水，我拿着小铲子越挖越起劲，办公室也没人，老毛病又犯了，忍不住哼上2句。在大大的公司挖呀挖呀挖，挖厚厚的工资还是不够花，被特别烦的老板骂呀骂。突然身后传来一阵唏嘘，沈烨懒散地倚着门框，不知道在这听了多久。他弯起嘴角，似笑非笑，唱这么好听，季秘书你不要命了？作为唱歌跑调选手，一展歌喉被偷听，我囧得脸一下子通红。有当歌手的想法吗？有的话我报警了。沈烨，我去你大爷的！五一假期前一天，沈烨出差刚回来，司机小赵恰好请假，老板让我去酒店门口接他。因为人多，我找了半天没看到他本人，于是给他打电话：老板，你在哪啊？那头的声线清冷低沉。你对面。我纳闷，又往前开了开，没看到啊。要不老板，你挥挥手。他声音仿佛从牙缝里发出来。季秘书，我手都快挥烂了，出租车都拦下10几辆了。我心一惊，不是，我真没看到。他冷笑，你开过头了。等到他上了车，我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努力掩饰尴尬。沈烨坐在副驾，敲着2郎腿，意味深长瞥我一眼，眼眶子里装俩蛋，光会眨眼不会看。想把他毒哑，不开玩笑。他又开口，今晚回去收拾收拾，明天跟我去出差。什么？手里的方向盘差点没握稳，我以为他忘了时间。老板，明天5一放假。他自然地接过话头，我知道。有没有搞错？明天帅哥约了我吃饭啊！我这人除了爱财还好色，那帅哥一口一个姐姐的喊我，我好意思放人家鸽子吗？我垂死挣扎，老板，我能不能不去？他看了我一眼，温柔而又残忍地吐出几个字：不能，除非你不想干了。报复，这绝对是报复小心眼的大傻迷。我气得把车开得飞快，一路上对他的欲言又止，视而不见。到了公司门口，他迟迟不下车，眉头紧蹙，脸色一阵青一阵白。糟糕，我忘了老板晕车。他语气生硬，季秘书，15分钟的车程，你超车10次，别车8次，骂人6次，你是有路怒症吗？不为自己想想，也要为别人着想。坐你的副驾有生命危险，我建议你以后不要开车。我建议你不要开口。到了办公室，整理明天出差用的文件，帅哥给我发来消息，问我明天几点出门，他过来接我。我愧疚的回复：不用了，我临时出差，我们改天再约吧。不好意思啊。对面顿了下，欣然接受。没关系，我等姐姐什么时候有空。姐姐出差注意安全，一路顺风。他好乖，好体贴。我哭死，看着手底下的文件，越理我越生气。老板不在，我干脆拿起手机拍视频发疯，细数办公室里的每一样物品，从老板平时打的伞、吃饭用的碗，到脚下踩的意大利手工地毯，从他屁股底下坐的真皮沙发，到他卫生间里用过的牙刷。配文：下班把他们都给卖了，然后拿钱点18个男模。拍完就发到了某个短视频平台，结果半夜睡觉前习惯性打开一看，消息99加，意料之外的，视频火了，热评第1。你有病吧？怎么不干脆把我也给卖了？是有什么犹豫的心事吗？这熟悉的语气，我心一颤。评论区都在调侃，欢迎收看翻车现场，哈哈哈哈哈！第一次见完梗，被老板抓包的。作者：明天上班，因为先迈左脚被开除。这办公室毫无人性。9块9挂小黄车，我没开玩笑。老板，这办公室是你的吗？你就卖。老板，你小子最好晚上一只眼站岗，一只眼放哨。你看老板那么关心你，问你是不是有病，你真是个人才。加你了，拒绝一下。谁家好人连2手牙刷都卖啊？别太离谱，牙刷刺毛了，我建议直接送我。我看了眼自己的昵称，我的老板是大傻迷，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。不会吧？应该不会这么巧。我记得老板不玩这个软件的。点进热一的主页，什么都没有，唯独 IP 和我在同一个城市，松了口气。然而下一秒，手机联系人发来消息：老板，季秘书，麻烦明天上班解释一下你的昵称。你还不如让我解释一下为什么不把你也给卖了，那我起码还能理直气壮地说确实卖了。当务之急，我不得不思考明天先卖哪只脚被开除的可能性更小。如你们所见，我的老板他嘴很欠，欠到路过的狗都得挨一顿骂。作为沈氏集团总裁，沈家唯一继承人，他除了长得好、身材好、会投胎之外，毫无优点。江氏媒体对他的评价用8个字概括：商界流氓，防不胜防。别人的商战狠辣且无视法律，沈烨的商战无耻且没有素质。宋氏集团公司员工犯蠢，得罪客户上了热搜，沈氏占了大便宜。沈烨用官方号连发3条，落井下石，不说雪中送炭，起码是雪上加霜。什么情况？小宋，顾客应该是上帝啊！哟，感谢宋总送来的泼天富贵，您老配享太妙。看到有一半的网友都在骂，我很痛心。另一半呢？是没键盘吗？气得宋总直接把他拉黑。总结：不犯法，但犯贱。能当上他的秘书，可能因为我们是一路货色，我的道德具有主观能动性，而他开的工资具有客观规律性。正确发挥主观能动性，必须以遵循客观规律性为前提。我总不能为了道德拒绝钱吧？简单来说，还是那句话，他给的
实在太多了，拿这个考验干部可以，但我不行。于是我俩联手，约等于他开门放狗。他这个人出名的除了长相，还有毒舌和记仇。鉴于之前对手陆氏蓄意压价，硬生生从沈氏虎口夺食，后来两家同时竞标成西地皮。由于两栋公司大楼正对着，沈烨特意买了个大镜子，天天照对面，问就说他用来正衣冠，照了1个月后发现破财的效果不太显著，于是换我假扮成保洁阿姨，混进陆氏内部，用开水浇死了老陆总的发财树。据说那天迷信的老陆总哭得像个孩子。第二天，老陆总请客户吃饭，在沈烨的掩护下，我溜进后厨，把12道硬菜改成12道黄花菜，成功让合作泡汤。没办法，老陆总只好打道回府。老陆总上了年纪，注重养生锻炼，骑的自行车，我前脚偷放了人家车胎气，沈烨后脚就脸不红心不跳的开车桩，偶遇贴心的送老陆总回家，搞得老陆总心里踌躇，骂他也不是，谢他也不是，正寻思他这玩的哪出，回家就被老婆给揍了一顿，理由是他衬衫下摆有个口红印。老陆总反应过来，心里那叫个悔啊，有苦难言，商场情场，场场失意，老陆总欺负够了。沈烨的目光又盯向了小陆总，小陆总大学还没毕业，无心家业，被迫天天去公司打卡，上班期间不是打游戏就是看电视。沈烨买通小陆总办公室秘书，他要是看电视就拔他路由器，他要是打游戏就偷他充电器。没2个星期下来，小陆总不但被队友喷了个狗血淋头，游戏段位也掉了3大段。本以为他多多少少会有点察觉，没想到这人理直气壮地找到他爸，人和爱钱，身上充满了市侩的气息。所以在沈烨这个转校生空降第1后，他们都在看我的笑话。我当时和沈烨不熟，心里也没什么感觉，顶多是惋惜没了500块钱，同时鞭策自己再努力一点。看完成绩走进教室时，大家都围在沈烨边上，夸他厉害，幸灾乐祸终于把我拉下来了。第一，终于换人了，期待看到季南慈的脸色。他到嘴的奖学金飞了，奖学金好像给他一个人设的，别人从来没有份。他平时那么傲气，这次终于踢到铁板了。少年靠在椅子上，眉宇间露出一丝不耐烦。第一，很难吗？这么激动，你们没拿过500块很多吗？还不够我1双袜子。嘴这么碎，怪不得你们拿不到第一。他们悻悻然，这处的面子丢了，自然要从下一处找。青春期的面子大过天，出口的话往往带着恶意而不自知，又或许是自知的。500块对我们来说当然不算什么，但对季南慈可是一笔巨款啊！哈哈哈哈，他穿的鞋都是促销打折的，也不知道他从哪买的30-40的鞋，能穿吗？哈哈哈，唉。他是不是就2双鞋啊？也没见他换过别的，该不会平时都不刷吧？再过分的话，我不是没听过。相比之下，这倒也不算什么。我神色自如的开口，这么关心我，你们是要给我捐款吗？弱点有时候可以用作反击最好的武器，为当下改变不了的现状困扰，只能是徒增烦恼。他们一瞬间几生脸上写满了心虚，笑我贫穷，又不帮我脱贫，那我穷不穷和你有什么关系？耀眼的人总会得到关注，长得好，成绩好，家境好，转学生，这几个标签让沈烨成为课后讨论的对象。他们说他一天1套衣服，鞋子从来不重样，贵的则折。他们说他上课不认真听，成绩也这么好，是天分。季南慈只能靠勤奋。他们说他和大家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突出一个人的存在，往往需要一个陪衬。我就成了他们口中所谓的和沈烨一个地上一个天上的对比，一个是下里巴人，一个是阳春白雪。我不杀伯仁，伯仁却因我而死，和他没关系，但嘲讽因他而起，我很难对他有客观公正的态度。尤其是月考过后，班主任发现他的英语突出，但语文较为薄弱，我和他恰好反过来，于是我和他被迫成为同桌。英语课上，老师让我们分段朗读课文，一向严苛的老师夸赞如流水奔向他，而我只得了一句中式英语，还要努力。如果他面露喜悦还好，但他仍然是那副满不在乎的模样，他的无所谓让我觉得自己的努力一瞬间全都白费。我全力追求的是人家触手可及，甚至是嗤之以鼻的。因为喜欢钱，我一向觉得有钱人都很可爱，但现在我只觉得他讨厌。最烦装逼的人，他和我搭话，我不理；他问我作业，我不说；他吐槽我的英语发音，听起来像是在说外星语；我骂他语文是体育老师用脚教的，仗着他语文基础不行，我整天变着花样的用歇后语骂他。我看你是王母娘娘来姨妈，神经！光着屁股推磨，转着圈地丢人。山羊放了绵羊屁，洋气又骚气，他气得双唇紧抿，像个河豚。第二天眼底一片青黑，恶补了一夜的歇后语，骄傲的像只斗鸡。他乌龟照镜子，瞧你那王八样。我柠檬掉进夜壶里，你是又黄又骚，还带点酸。他死王八炖汤，一肚子坏水。我王八买西瓜，滚的滚，爬的爬。我说他装逼，他说我矫情，谁看谁都不顺眼。几次考试下来，第一是我俩轮流做，但我细心的发现，他每次考试都用同一支笔，考前双手合十，神神叨叨。他肯定请外援了，有钱人花样多，我怕他请小鬼，于是为了公平
起见，考试前我去买了2支一样的笔，他一支我一支，换了笔之后，他果然露馅了。历史老师抱着改好的卷子进班，意味深长地看着我们这个方向，看的肯定是他。整个年级的2个最低分都在我们班，沈烨25分。班里一片寂静，满分100分，25属实差到极致。被点到的少年错愕不已。老师把卷子递给他，语气悠悠：“你可真是个缺德的汉奸。”我没忍住，扑哧笑出声。他转头看向我：“你别笑，你俩半斤8两，你20，他是汉奸，你就是鬼子。”全班包括沈烨在内都笑得发颤。哦，果然笑容不会消失，只会转移。拿到卷子后，我才发现我大题一片空白，笔脸还干净，他的卷子也是。我俩对视一眼，转头去翻文具盒，那支笔上写着可消失笔。鉴于这是一项非必要开支，买的时候我和老板说要最便宜的，果然便宜没好货。满分100，主观题分值75，选择题25。选择题用读卡器扫描，所以统一拿2B 铅笔涂，没用上黑笔，也就是说他的选择全对，而我错了一个。我的笔是你换的。我自知理亏，老师解释了一番，他表情逐渐僵硬，慢慢抬眸。纪南慈，你是不是有病？我拜的是雅典娜，智慧女神雅典娜。哦，这样啊，公平起见，那我下次考试前拜孔子。自此一遭，我才清楚地意识到他有多小心眼，多记仇。因为晚上睡得晚，早上还要帮忙买早饭，我早自习经常迟到，为了不被扣分，都是偷偷翻墙进学校。他一个早自习常常不来的人，自告奋勇加入学生会查纪律，天天起大早蹲围墙后逮我，导致我的名字连续1个月出现在违纪名单上。我平时分被扣了大半，而平时分和期末3好学生评比挂钩，3好学生奖1000块扣我分可以，扣钱不行。于是体育课考试，我故意给他各项分数都压低了报，周围都是人，我声音很大。跳高1米3，跳远1米6 50米，9秒800米5分钟，引体向上0个身高。我放开了嗓子喊179 centimeters， 他终于忍不住破防尖叫：“你放屁！老子明明185！”我佯装害怕：“好吧，好吧。”沈同学说多少就多少，他气得脸颊上的肌肉都在隐隐抽动。我眨眨眼挡人财路，如同杀人父母。姐整不死你。元旦晚会，老师让班级出节目，我知道他不会跳舞，他知道我不会唱歌，但我俩的名字都出现在了彩排名单上。我独唱，他伴舞，搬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我俩脸色都不太好。选定的歌曲是牵丝戏，偏柔媚古典。我红着脸找到老师，老师，我能不能不上台？我真不会唱歌。老师上了年纪，拍拍我的肩膀：“你这孩子搁着谦虚呢。”然而真正轮到我和沈烨上台的时候，老师才恍然，我刚刚不是在低调，我是在自我介绍。破音不说，我甚至把牵丝戏的调子硬生生唱成了好汉歌。至于沈烨，他跳着跳着跟自己打起来了，台下哄堂大笑。老师沉默良久，开口点评：“季同学啊，中气十足，嗓门很大哈，身体好，身体好。沈同学啊，那什么一看就不缺钙，骨头硬得很，不卑不亢的，你俩一看都是学习的好料子。”里子面子算是都丢光了，热气直冲脑门，不用看也知道脸红了个彻底。我微微侧头，沈烨瞪了我一眼，耳尖殷红。本以为战争还得继续，后来班主任喊我去办公室谈谈贫困生最新补助的事情。没过几天，我填的那份申请表被有心人拿去班里传阅。虽然那个同学最后被学校警告处分，但是那张表被看了个遍，表上一字一句都是我的自剖。原本模模糊糊的事，一瞬间都有了清晰。大家看我的眼神里有同情，有震惊，也有避讳。渐渐的，有传言说我天生克命，爸妈和我弟是被我克死的，谁和我走得近也会沾上不幸。他们自诩为正义，劝沈烨不要和我当同桌。我以为他会借此落井下石，没想到他连眼皮都懒得抬起，面露讥嘲：“见过裹小脚，没见过裹小脑的。脑子空不要紧，关键是不要进水。成绩不好可以学，长得丑可以整，心眼坏可没法治。”一个个嘴上像是去厕所抹了蜜，说话比村头10个老太太加起来还要碎。正义使者们被骂得面红耳赤，纷纷离散。阳光斜照下，少年的脊背挺拔如松，额前的碎发带出一道光影。少年侧头盯着我冷笑，把我骂得跟个孙子似的，轮到他们就一言不发。季同学，你区别对待啊！我实话实说，他们是我客户。他面无表情，从兜里数出10张红钞票，拍在桌子上。我命令你下次骂回去，骂得好，月底有绩效奖金。班上同学一个个扣得不行，我1学期在他们那还挣不到1000块，2秒不到我就做出了选择，眼疾手快，拿过钱换上一副谄媚的笑。好累，老板，跟谁过不去都不能跟钱过不去。老板，万一不小心真克到你了，钱归钱，事归事，一码归一码哈。闭嘴，老子有钱，老子以后天天穿耐克。9点，下晚自习，我收拾书包，打算抄近路去便利店兼职。班里几个女生在讨论：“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学校周围有变态，是个录音癖，吓哭不少女生。听说就在沙街路，
今晚我们走大路吧，我害怕。我动作一顿，沈烨拎着包从座位上站起来，又坐了回去。他不经意问道：你家在哪条路来着？沙街路。我去兼职也要经过这条路，就算我不去赚钱，但我总不能不回家吧？你要不别从那走了？不，我就从那过。眼看时间来不及，我背上包就往外跑，身后是他渐远的声音：纪南慈，你回来，我送你过去。不从那过就要绕路，绕路就要多花1个小时，9点15上班，迟到扣1半工资，凭什么不从那过？就从那过，管你是什么变态挡我财路，我让你变成死变态！昏暗的路口几米处，一个西装男人堵在小路中间，门户大开，慢慢走近，笑得像是在发癫。他妈的，还真有变态！我扔下书包，撸起袖子，不退反上。我为什么这么穷？因为我拿了大半的钱用来学防身术了，能保护我的只有我自己。以前是，以后也是。教练还说我天赋好，个高劲大，上手快。我一脚上去正中靶心，打得他叫天天，不应叫地地不灵，专挑疼的地方揍，揍到他告奶奶。我收脚回头找丢下的书包，就看见少年白衣黑裤静静贴着墙壁，怀里抱着我的书包，右手拿着一块板砖。见我回头，他下意识扔掉搬砖，我什么也没看见，半晌又补了一句：真的。警局里，沈烨面色镇定：警察叔叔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亲眼看见那个变态想对他动手动脚，然后季同学大吼一声，气势如山倒，变态吓得一哆嗦，转头撞墙上了。警察，我抹了抹眼角，无辜点头。一旁的倪锦姐姐给我们递了杯温水，笑了笑：行了，你们这是正当防卫，做的好事。别慌，那个变态是惯犯，从警局出来后，我不但没事，还得到500块奖金。至于兼职，我跟老板说了今晚的事，他安慰我回去好好休息，今晚的工资照常给我。金钱使人快乐，我也不是没良心的人，现在看谁都顺眼得很。想到沈烨刚刚帮我说话，我一把搂过他的肩膀，一副兄弟好的模样。老板，我请你吃夜宵，你想吃什么？他偏过头，唇角悄悄翘起。麻辣烫。哟，大少爷也开始接地气了，我最喜欢吃麻辣烫了。他去吃麻辣烫，辣椒拼命的放，我说你别浪，他非得跟我杠说这样味道更棒，然后嘴肿得像腊肠，没个人样。厕所去了3趟，果然有钱能使鬼推磨。那天过后，我们算是握手言和，他也不再早起蹲我，我帮他补语文，他帮我补英语，甚至给我介绍了一份高薪家教工作。周末2天我能赚500块。我为我之前的有眼不识泰山而道歉，他不是装逼狗，他是我的财神爷。国庆假期最后一天，我在家写作业，球球对着门吼叫，球球是我养的狗，别看他身形小，凶得很。我开门一看，沈烨牵着一只大金毛站在门外，昂首挺立，眉宇间难掩得意。看我的狗怎么样？身形高大，毛发顺滑，金闪闪的优雅且富有弹性，一看就很贵。指着球球，挺好，但我也有狗。我对着门内叫2声球球，足球大的小团立马兴奋地飞奔过来，绕着我的腿打转。沈烨愣了下，似乎没想到我会有狗，随后神态从容：你这狗这么大点屁用没有，不如我的，它不仅好看，还能保护人。听了半天，我懂了，他就是来炫耀他的狗，也没看出个品种，怕不是杂种。我蹲下拍了拍球球的脑袋，上他骂你杂种。话音刚落，小黑影如箭般冲了出去，犬吠的声音嘹亮又凶狠。大金毛瞪圆了眼睛，嗷嗷往后缩。少年脸色突变，边逃窜边解释着：大哥，我没骂你，我说的杂交品种。球球不咬人，但吓人。我边吃西瓜边看热闹，最后沈烨喊：大哥，嘴都喊干了。球球才像个大爷一样，趴我脚背上，累得顾不上其他。沈烨一屁股坐到地上，气喘吁吁。纪南慈，你故意的。谁让你大老远来跟我炫富？他嘴角抽搐，气得浑身发抖。谁跟你炫耀了？小爷是来给你送狗的。哎呀妈呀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！我连忙起身，把啃了一半的瓜塞他怀里。您坐您坐，吃西瓜吃西瓜。他冷哼：仗义美多土狗辈，心狠手辣读书人。丝毫不客气，爬起身就坐在我的小马扎上，还啃了2大口西瓜。下一秒像是意识到什么，他僵住，恨不得把头埋进西瓜里，耳根处由粉变红，再到深红，颜色一点点蔓延到后脖颈，从兜里掏出一个平安福袋塞我手里。生日快乐。然后带着我的西瓜，脚底像抹了油，健步如飞。我愣神看着他的背影，直到消失不见。良久揉了揉酸胀的眼睛，今天风太大了，沙子都进了眼，可是越揉越酸。大家都在那张申请表上看笑话，只有他看到了我的生日。原来非亲非故也会有人千里迢迢为我求一份平安。我以为没有人会记得，高考成绩出来那天，我和他并列全省第8，回学校补办材料，顺路就买了一束花，想去感谢班主任办公室。班主任在和几个老师聊天：南慈这孩子算是熬出头了，可不是吗？长得漂亮，又稳上名牌大学，以后随随便便就能嫁个好人家。哎，你说他和沈烨那孩子能成吗？你想多了，他俩能成同桌，已经是纪南慈占了大便宜，没有沈烨哪有他今天？也只有学校里能接触到阶级差距这么大的，出了社会面都见不到。我静静听完，抱着花转头就走了，嘴里嚼着那些字句，却不知道从何反驳。晚上手机收到消息，沈烨问我打算去哪读书，我说还没想好。他说我去北大你。
我屏住呼吸，下意识对他后面的话想逃避。反正我不去北大，那你去哪？思绪混乱，我随口乱说，去英国剑桥。我把房子卖了，前阵子老房子赶上拆迁，10万块，我没家了，鸿沟变天堑。他说好。开学那天，我在北大报到，接到一通国际电话，归属地是英国，双方静默。电话那头传来轻微的呼吸声。他说：“纪南慈，你是不是填错志愿了？”我没说话，他自顾自地说着：“没关系，我有钱，我现在回国行不行？你是不是在北大？我也喜欢北大。”我缓缓闭上眼，不行。电话那头的声音一顿，沉默片刻。那个福袋你拆开看了吗？我摇了摇头，又意识到他看不到，没看。那你拆开看看好不好？像是在祈求，不想看，不敢看。他被气笑了。你是真不懂我什么意思吗？一瞬间，我好想哭。我既觉得自己好幸运，又忍不住好难过。不懂，以前不懂，现在不懂，以后也不会懂。他哑着嗓子，一字一顿：“纪南慈，你是真行。”心非木石，岂无感？吞声踟蹰，不敢言。推开房门，外面昏昏暗暗，唯有新月洒下的光影勉强将前路照亮。如果我不往前走，就会被黑夜掩埋。而这一年，我18岁，在我一生的黄金时代，自卑与傲气相近，吵归吵，闹归闹，合作谈得很顺利。吃完饭，陆明邀请我去看电影，他漆黑清澈的眼睛冲我眨巴，瓮声瓮气：“姐姐，我上次回去被揍得可狠了，你就当心疼我好不好？”我心虚的咳了2声，刚要答应。心疼谁？你一个140斤的壮汉，真是老黄瓜刷绿漆，不嫌害臊。沈烨眼里明晃晃写着“你敢答应我就扣工资”的威胁。我又把话咽了回去。高大的身影挡在我前面，把陆明遮了个严实。小孩咬着后槽牙：“沈总，我可是甲方，已经签过合同了，你是你爹都没用，除非你想毁约，毁约3倍赔偿。”咬字清晰，音色拖得老长。少年脸色变了又变，恶狠狠道：“你给我等着，我明天就坐沈爷爷门口哭。”哟，还真是个小孩。陆明走后，沈烨要送我回家，我摇了摇头，说不用，今晚太累了，应付2个老板比我干活还累，我不想回去的路上还得打起精神。谁知他冷冷地打开车门：“季秘书，麻烦你看看现在几点？晚上10点，你要自己一个人回家？你是觉得我很有钱，还是想搞我？你出事怎么办？我10年白干。”3番2次得罪老板，我觉得自己离被开除不远了。既然摆脱不了失业的命运，不如趁走之前多捞2笔。我登上微信小号，在朋友圈发了一条动态：空档期有意向的代驾来，全国各地可飞，名额有限。没一会儿，消息99家，联系我的有网红，有明星，还有一半是富家千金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虽然我老板这个人有很多缺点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他最大的优点是有钱且帅气，再加上他的一系列不走寻常路，算是总裁界的泥石流，导致他本人在网络上还是蛮火的，相当于人形热搜。在这个流量为王的时代，有人看上他的热度蹭一蹭，有人喜欢他的脸也蹭一蹭，时不时就被偷拍炒作，传点花边小新闻。今天是女明星，明天是小网红，后天说不定是哪个颜控千金。即便事后澄清，对方也已经通过炒作获得了曝光度。沈烨是个商人，他不可能让自己吃亏，既然打不过，那就加入。炒作可以，得付钱，什么不想付？可以审视法务部会告到你破产。于是沈烨每个月都可以通过这种方式获得高额外快。有需求就有市场，有买卖就有我的存在。想蹭他而苦于没有机会的人比比皆是，一个想送钱，一个愿意拿钱，现成的交易链就差个中间商，从中周旋，将其合理化、透明化、标准化、规范化、统一化，秉承 Girls Help Girls 原则。我牺牲小我以成就大我，自告奋勇当了这个中间商。市场在资源配置中起着决定性作用，为了充分发挥市场的作用，我灵活运用价格机制、竞争机制、反馈机制和风险机制。例如，和老板传不同程度的绯闻，有不同程度的底价，以卧槽为单位，一个1万，吃饭、逛街、看电影等娱乐性活动，保底各50个卧槽；骑马、射击、攀岩等体力性活动，保底各100个卧槽。因为这种机会可遇不可求。当然，我并没有玷污自家老板的清白。绯闻之所以是绯闻，最大的特点在于不确定性。网络世界假 CP 最好磕了，你要正放一张正主牵手合照，他们反而觉得没劲。越是那种稍微沾点边但不多、捕风捉影的，留足了想象空间，他们能磕得飞起。所以我只需要把老板的行程透露出去，在老板走后，他们去他待过的地方拍拍照，摆一些似是而非的动作，完美的绯闻就诞生了。当然，这一切的机会都是以老板的工作行程为基础，所以名额有限，价高者得。有哪些不满意的地方，我偶尔还能提供一些售后服务，保管掏钱的人掏得舒心，以防当期撞车。我甚至做了一个排班表，以上的这些我当然不可能白做，中间商也要赚差价的，也不多，客户看着给的少了，下次再来可就没有档期喽；给的多了，欢迎财神爷下次光临。眼看要离职，我只好重操旧业，一不小心用力过猛，导致老板绯闻满天飞，而他本人实际上忙得像狗。网络上的老板在和美女逛街，实际上的老板在陪老头喝酒。
每天不是在谈合作，就是在谈合作的路上，连骂人的时间都挤不出来。全公司上下开心了，只有老板一个人受伤的世界达成了。看着银行卡里不断增加的余额，我心虚的给老板买了个小蛋糕，巴掌大，200块。这卖的不是蛋糕，是我的命。沈烨看着今天的行程表，眉头紧得能夹死苍蝇。季秘书，沈氏要破产了吗？我茫然摇头，要破产，我早就跑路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那你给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一天要坐2趟飞机去3个城市出差？我是老板，我不是老驴。我痛心疾首，义正辞严，正因为你是老板，所以这个年纪你要选择安逸了吗？我也不想的，但是何千金、李千金和白影后，他们实在给的太多了，还非得抢这一天。眼看老板额头青筋直跳，张口就要出国粹，我眼疾手快，拆开蛋糕给他塞了一口，来吃吃吃，别生气，生气伤身体。一口接一口，老板脸色越来越好，脸上的褶皱都舒展开来，直到喂完了，他甚至可以说是和颜悦色。他用手指轻轻敲打桌面，节奏愉快。季秘书是发财了，还是良心发现了？都有。我嘴上否认，笑得温顺，都不是，只是发觉应该对老板好点。他目光微闪，挑眉轻笑。行吧，行程就按你安排的来。老板因为一天内在3个城市分别和3个美女约会，冲上热搜第一。网友戏称他为新一代时间管理大师。当晚，老板被他爸妈骂了个狗血淋头。咔爸，一向温柔的贵妇声音急得要跳脚。沈烨，你个死小子，多大人了还不收心？我在你这个年纪，老婆孩子热炕头，你在干什么？沈烨看了我一眼，语气无奈。我在攒老婆本。挂了电话后，他叹了口气，浓密的睫毛遮住眼底的神色，看起来有几分可怜。季秘书，我还没吃饭。我面露震惊，你怎么还没吃饭？饿坏了怎么办？谁给我发工资？能捞一点是一点。我掏出手机，罚你给我转500块，下次记得吃饭。他说其实我吃了2碗。刚刚忙忘记了，我把手机往前递了递，吃这么多撑了怎么办？罚你1000，下次注意点。他看我的眼神一言难尽。到林氏出差，林氏靠海，风景很好，还有一家免税店，没有女人抵挡得住这种诱惑。沈烨，包括我对着口红挑挑拣拣，在脑子里算折扣满减。别纠结，都买。我才赚几个钱就摆着阔气，我穷，我付钱。沈氏员工的出差福利。我猛地瞪大眼睛，惊喜来得太突然，一时有些恍惚。我怎么没听过？他拍了拍我的肩，因为你没当过老板。说得好，有道理哦，无话反驳。于是我选择满载而归。老板，你人真好。他意味深长问，有多好？客套性的假大空用语，沿用了数百年，总结了前人智慧的结晶。你当了真，想把我逼疯？我只好试探性回答，非常好。他白了我一眼，虚伪。可能是太开心，情绪一激动，姨妈提前来了。我让老板先回酒店，我去楼下的便利店买些生活用品。回来后刷房卡进门，拿着卫生巾就急匆匆往卫生间里冲。一推门，烟雾缭绕，老板光着屁股蛋在洗澡，还挺翘。暖黄的灯光洒下，勾勒着流畅结实的肌肉线条，宽肩窄腰。他惊恐转头，我们四目相对，他手忙脚乱，捂了前面露了后面。理智告诉我，我应该尖叫一声，然后捂起眼睛转身就跑，但情感控制了我，眼睛也不听使唤，嗓子发干，叫不出来。我舔了舔嘴唇，眼神直勾勾。老板，这也是出差福利吗？发现哪里都捂不住，他干脆蹲在地上，捂着脸，气急败坏。季南慈，你这样的人才10个里面才出4个。我知道你爱钱，但我从来不知道你还好色啊！怪我藏得太深，看得太多太仔细，导致我做了一夜的梦。第2天上班，在电梯口和老板偶遇，我后知后觉，浑身不自在。季秘书，季秘书，季秘书！我回过神，发现老板面露梗塞，他比了个手势。我喊了你3遍，不好意思，刚刚聋了。老板，您有什么吩咐吗？他握拳轻咳，拽了拽领带，又理了理外套，末了还摸了一把头发。怎么样？我头也不抬，下意识应声，好。男人的声音带着怒火。你最起码抬头看我一眼再说。真就一眼，余光都快出残影。非常好。哼，屁股朝天，有眼无珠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这才注意到他换了一套新的西装，尺码似乎也小了1号，将腰线勒得紧紧，屁股也更翘了。他妈的，不能再看了，再看要进局子了。半天下来，我发现我道心被干扰了，没法专心干活，一闭眼都是翘臀。我干脆顶替了总裁办公室门口拖地的保洁阿姨，接过拖把，一边偷窥一边把地拖得锃亮。不是喜欢看翘臀吗？我让这双眼看个够。门口3分地来回拖了50遍，还没看够。瓷砖比楼下财务部经理的地中海还亮堂。沈烨看着门口的我，质问的话没说出口，就摔了个
个屁股蹲。你的屁股啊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你人还好吗？他扶正摔歪的眼镜，大吼一声：季南慈，你是不是想气死我？我默默后退了2步，来大姨妈的是我，但你表现得更像来了大姨夫。别忘了谁给你发的工资。我3步做2步，跪地就是一个滑铲，拍着老板起伏的胸膛，别气别气，算我求你，这个月的工资还没结。沈烨要参加酒会，他把我也带上了，以往他从来不参加的，这次可能是大姨夫来，抽风了。他还给我请了专门的造型师和化妆师，我指着一排的礼服，真的可以随便挑。他支着下巴点头，穿你想穿的，你平时穿的太土了。可是不土就会有人给我添堵。我犹豫了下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他坐直了身体，面色严肃。季秘书，我想你还是没能听懂我的意思。我是说，你可以穿任何你想穿的衣服，这是你在规定范围内享有的和其他人同等的自由，我能护住你。心潮翻腾，每一句话落在耳边都掷地有声。我知道身材好性感不是我的错，我知道身为女性被骚扰也不是我的错，但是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这样的话。我身后没有坚定的后盾，所以下意识地约束自己来减少麻烦。平静的心湖被置入一枚石子，荡起无数波澜。等我穿着一身抹胸露背黑色鱼尾裙从试衣间走出来，沈烨捂着鼻子，一瞬间面红耳赤。确定要穿这件吗？不好看，他语气悠悠。太好看了，让我觉得我有点配不上你。我没绷住笑出了声，确实以老娘的身材披个麻袋都好看。嘻嘻，酒会上来的人很多，鱼龙混杂。我还看见了那个骚扰过我的老逼灯，他舔着个大肚腩，目光在我身上流连，2只细小的眼睛滴溜溜转动，不怀好意。哟，这不是季小姐吗？好久不见，穿得这么骚。不管多久没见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贱。我翻了个白眼，竖起手掌比了个阉割的手势。他脸上的阴险更浓，举着酒杯就要凑近，突然一只包着手帕的指尖戳在他凸起的肚皮。退后。沈烨收回手。杨经理还是注意和人保持距离，万一流产了可不好说。他嗅了嗅鼻子。杨经理，你身上怎么怪味，好像骚味啊？是不是因为膀胱连着泪腺了，眼里漏尿看什么都骚？老男人气得鼻孔冒烟。沈总别来无恙啊。有没有样也不影响你那王八样。你平时是不是不照镜子啊？不自知的东西照了也没用，脸丑的像一桩冤案，满身的猥琐开水烫都烫不掉。老男人脸红脖子粗，又恨又气，偏偏还想不出话反骂，这人嘴太快了。沈烨伸手拍了拍他的大肚子，眼里尽是轻蔑和嘲讽。直肠通大脑，减肥减小脑，想想怎么跟你妹夫解释挪用公款的事吧。他拉着我潇洒离去，这趟来就是为了骂人，不过好爽。这天我和老板请假，他问我去干什么，我说去扫墓，他轻咳一声，我送你过去，顺便慰问一下员工家属。我摇头，不，给你5万把我带上。话到嘴边转了个弯，也不是不行。墓园里碑前一片落叶，我每年都会来，并不是为了祭奠他们，单纯想让他们看看我过得有多好。我还在心里骂，就见沈烨从怀里掏出一瓶茅台，淅淅沥沥洒在我爸碑前，边洒嘴里边咕囔着什么。我当时一口气哽在喉咙里，你别太离谱，我连一张纸都没给他们烧过，到你这酒都喝上了。我说他们对我一点也不好。他洒酒的背影僵在原地，眼疾手快，扶正瓶口，对着石碑道，就当我刚刚都在放屁。然后动作行云如流水，将剩下的酒都洒在隔壁不知道哪个的碑前，嘴里念念有词，叔送你喝了，少的那2口你找隔壁要去。一向冷静的人现在又傻又笨，看着他的身影，我怎么都移不开眼，半晌低叹一声，慢慢勾起唇角，财和色我总要栽一个，何况他2个都有。当晚我登上当初让我社死的账号，发了一条动态，我说假如喜欢上自己的死对头怎么办？第1条评论是嫁给他，狠狠玩弄他。账号昵称是纯情总裁俏秘书。没过一会电话响了，沈烨打来的，他说季南慈，这里有个投资，你要不要参与？低投入无风险高收益。听着像诈骗。他冷笑，我这么有钱，至于骗你的？什么投资？你下来，我当面跟你说。走到窗口，楼下赫然停着一辆熟悉的车，我披上外套下楼，莫名有些紧张，走到他面前，他说借我10万块。跳动的心突然平静下来，更像诈骗了。虽然，但是我还是转了10万过去。他眸光一转，立马收起手机。做我女朋友，同意的话，你会得到1000万和一个我；拒绝的话，我捐款跑路，你考虑清楚。你是真狗，如果跟你结婚呢？这太得寸进尺了，我还没敢想。那我允许你得寸进尺一下。他的眼睛刹那亮起来，紧紧抱住我，小声道：那你以后不准再把我卖了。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第一次起，你拿到钱之后会很开心，每次都会请我吃好吃的。合着人不该过于有良心，该狠时就得狠。没办法，我现在26岁，这是个比18岁还要容易动情的年纪，爱念汹涌如潮，来势迅猛。我举手投降。我想起了那个福袋，那天电话挂了之后，我就拆了，里面是一张平安符和一张小纸条，纸条上写着 You had me at hello， 对你一见钟情，我也是。